这里是台北美丽的二河流域，是淡水河与基隆河交汇之地。早年水给社子岛的是美好，是丰盛，河边有小船、菜船，还常有大船入港，水带来的孕育使社子岛上生机盎然。在体现居民居住正义、生态智慧社区、新都市发展形态、土地储备机制、物种生态基地外，智慧生态社子岛进一步将以生态循环、能源循环、经济循环为永续发展的基石。政府因应经济发展趋势，透过创新科技手段，融合社子岛地理环境与价值，并链接智慧交通、智慧防灾、智慧电网、智慧学习、智慧农业，运用通讯、数据、商业和管理等，提供效率且可衡量的便利服务，和建立新城乡产业风貌。手持装置远端呼叫智慧交通小巴，扩展社子岛交通载具的多元应用，智慧路灯、道路管理中心等，完善便利的交通网。而城市中的住民预定无人驾驶车或接驳大众运输系统，正是利用 MaaS 智能行程将需求者送往指定地点。融整云端运算、无线通信、物联网、移动互联网、巨量资料分析、情境感知、人工智慧、虚拟实境等技术，随时掌控社子岛日常运作数据，巩固防灾之基础环境与资讯传输，提高及时监控与灾害应变之成效。智慧学习村可由学童从虚实整合学习中建立对于未来社子岛智慧应用的了解与基础，打造透过数据和新时代的 MR 工具来参与智慧治理。举凡通过 BIM 建立智慧绿建筑的资产管理，结合设施远端资讯搜集及云端管理技术，逐步累积智慧城市中虚拟电厂的能源模拟及管理，促进多元再生电力，如氢能源备载、微电网和区域供冷中心的节能减碳应用，让电力负载的控制与效率提升，成为生活品质提升的核心。部分居民可透过太阳光电的温室农园自耕发展、垂直农业、鱼菜共生、水铺满等，结合智慧 AI 产业园区投入，让可实地景同时实现生态、效率、智慧、精准和循环发展，将科学技术整合低冲击开发应用，逐步建立生态智慧社区的生活样貌。智慧生态社子岛正是以人、机、端、云、环境的感知、互联分析，打造数据与人工智能所建立的社子岛后资产管理。台北市将鼓励知识移转计划和运用智慧科技提升生活品质，也期待在地创新、在地循环、在地培才能成为永续社子岛的发展新风貌。